大家好，沙天。那来介绍一下这个龙袭的所有的角色，但是介绍所有的角色会影片太长，所以说呢，我尽量简短，然后呢拉出一些比较关键的这个说明哦。好，首先是加利卡这一只角色的话呢，也算是一只蛮珍贵的角色，不过呢，它的用途主要是在这个竞技场。虽然它的功能蛮多的，但是呢，其实一些低阶的角色啊，应该说平价的角色也可以替代哦。好，第二只艾丽奇，这个随着主线剧情呢，它会送你一只非常非常好用，因为它的大招呢是多段攻击。这个游戏呢，它有一个神器叫做降低防御，那降低防御这个负面状态呢，只能够靠这个神器去施加，所以说呢，降低防御的话呢，它就必须要用大招去降低。那如果说是单下攻击的话呢，它只会判定一次。那像这个一次砸5颗的话呢，它就会判定5次，这样就可以比较保证这个防御下降。就算你的效果命中已经达到了这个目标的要求，但是呢，游戏中不论你撑多高，它还是会有5%失败的这个几率。所以说啊，虽然说艾丽奇她是一只狂野角色，不需要撑专注，但是呢，通常这种多段攻击的这个大招啊，我都会把它拿来作为这个降攻击的角色。而且啊，虽然说它的范围感觉上是这6格哈，但是你可以手控它的这个大招范围，让你的这个范围呢，只拉到刚好涵盖住一只角色而已。那这样子呢，这5颗就会砸向单只角色了。再来，狂野队之王啊，这个是幻神龙妈。抽到的话呢，你的账号就值钱了，因为呢，龙妈狂野队威力非常非常强。我玩了 S4 赛季这一队的话呢，基本上都还是有位置的哦。那这类型的幻神啊，如果说抽到第二只的话呢，不要把它激励上去，一定要给它换那个专属的神器哦。再来，克莱索斯这个也是很难抽到的一只角色，它拥有非常全面防卫性的这个功能，非常适合赛季制的游戏。一开始啊，跑图啊，打 BOSS 啊，打竞技场啊，都很万用。没有这只角色影响也不大，因为呢，它的很多的这个功能呢，平价的角色都可以有。再来，灯族的话呢，也是狂野很不错的角色，它的大招释放快，然后呢，也是多段的伤害。那另外呢，这一只技能有修改哦，它攻击敌人的时候呢，可以施加这个防御降低，而且还可以叠加哦，哇！那这只角色的话就变得相当的重要哎，因为这个游戏呢，我觉得有两个很重要的负面状态，一个是攻击降低，攻击降低的话呢，你会感觉到很明显，敌方造成伤害减少非常多，尤其是在打主线 BOSS 啊，还是打各种的关卡啊，这个攻击降低是一定要有的。另外一个就是防御降低，防御降低的话呢，你打高伤才会打得出来，基本上啊，手游啊，很多游戏啊，打高伤的话呢，其实负面状态都蛮重要的。那在龙袭的话呢，防御下降就是一个很重要的负面状态啊。那另外这一只角色的话呢，辅助啊，有一些负面状态，但是它的重点是减少威能。虽然你有看到这么多传说的角色，请记住哦，如果说比较重要，我才会特别提。因为呢，这个游戏除了抽到角色之外呢，你还要喂它吃卷轴，传说的卷轴非常非常稀有，所以不是抽到一只传说角色呢，它就可以马上上场。像传说的角色啊，我们可以看到这边有一个初始充能时间跟完整充能时间。通常我们最重要的就是这一个完整充能时间。当你没有喂卷轴的时候呢，它充能的时间就会变长。一般 BOSS 释放技能的时间是18秒。那如果说你完全没有喂卷轴的话呢，它的完整充能时间是20秒，你就会跟不上 BOSS 的一个循环，那你就必须要穿很多加速的装备，这样就很麻烦。所以抽到一只传说角色要吃卷轴的时候呢，一定要三思啊。好，再来是这个杰恩。杰恩的话呢，蛮好运用的，因为呢，他会自残，让自己烧起来，烧起来就会触发他的被动技能，然后呢，给这个附近的友方施加防御增加，同时还可以有机会增加威能。那这样就可以让我方的大招释放变快，然后他的招式也是减少威能，然后移除增益，是一只蛮好用的辅助角色。再来，卡斯帕，狂野纯攻击角色啊，纯攻击角色的话呢，很多可以替代，跳过。好，火矮人，这个是签到第二天就会送。非常非常坦，作为坦克呢，它有攻击降低，而且是2级攻击降低，非常完美。然后大招呢，一边获得伤害减免跟这个受击回复，所以说呢，这只角色一定要练，而且呢，你一定要给它吃卷轴，它一定可以陪你走完 S1 赛季的流程哦。这一只角色，你只要注意它的大招可以移除对方的护盾就好了。如果在打特殊王，你没有移除护盾的话呢，可以使用它来移除护盾啊，其他就不重要了。单丑八怪，这一只非常非常好用啊！它不论是在竞技场或是策略型打 BOSS 怪都还蛮不错的。它的一般的这个技能呢，会造成近疗。一般角色的话呢，就是被动技能、一般技能跟这个大招，一般战技的释放流程比较快。所以说呢，对于一些会补血的敌人的时候呢，
进表就是一个很好的负面状态。他的这个大招呢，移除争议状态，移除争议很重要。有些 BOSS 的争议不移除的话呢，哇，那个伤害就变得很危险。就像我说的，龙袭这款游戏呢，攻击降低、防御降低都非常的显著。那当然，反过来说 ，BOSS 如果获得的攻击上升也是非常可怕。因此呢，如果说你碰到会帮自己加 buff 的 BOSS 的话呢，你一定要上移除争议的角色哦。那这一支的话呢，在打竞技场也非常好用。重点它是紫色角色啦，比较平价。然后呢，阿尔菲啊，这个是算是一个狂野的这个 buff 机，但是比较少用，所以我们就跳过。然后福利的话呢，不错哦，算是平价，然后伤害蛮高的角色。特纳尔南必练的神角色，它可以叠加重击伤害，然后呢自身又会获得 20% 的重击率，所以说呢你在撑装备你就不用撑到 100%， 你撑到 80% 左右呢，然后它的大招呢也会帮自己施加攻击增加，所以说呢狂野队后特纳尔南绝对是一支非常重要的攻击角色，甚至它的伤害不会输给传说的角色。那他的大招五连段呢，也有把他当作是降防的角色来使用，就像那个艾利奇一样。卡拉曼这一个是竞技场专用的角色，所以你的竞技场可以去摆一支专门去切血少的角色。如果说对方没有撑血量的话呢，卡拉曼通常开场就会把敌人给秒掉了。伊索尔德这个叫做女火盾，还不错但是呢我觉得练火矮人会好一点哦。阿道夫斯一支必练的火系辅助角色，他会呢给我方一个角色施加护盾，并且增加威能，所以说呢就可以让我方放大招的速度变快，然后他的大招呢是对我方全体施加护盾。另外呢有一支暗的角色梅根，他的一般技能呢是帮友军补血增加威能，所以说呢这种增加威能的角色呢都非常好运用哦。利可的话呢主要是用在移除争议，但是呢这支角色我记得你在玩那个妖精迷宫啊或是试炼之柱的时候呢好像 S1 赛季有送齁。来，我们提到火系的这个蓝色的角色，好，奈达你一定要练这一支角色的攻击伤害非常的高，甚至不输传说的狂野角色，所以说呢这一支的话呢算是平价的狂野攻击角色哦。再来这一个是作为移除争议的角色，我刚刚有提到一些什么移除争议啊、移除护盾啊这些角色，我觉得你练个一支就好，不需要每一个属性都练一支哦。蒂亚的话呢技能好像有修改，但是我觉得特纳尔南可能会好一点点。布朗温这一支狂野的伤害也是不错哦。杜尔克跳过。再来这一只老鼠的话呢好像也有改技能，它的大招有几率移除争议效果，所以说呢你没有移除争议的角色呢也许可以考虑一下另外目标没有争议呢会减少 25% 威能，好，这个记一下就是如果说需要打威能的话呢也许它可以用。格洛因这个也是移除争议，好，跳过。防御角色你有火矮人了，防御就不用看了。再来我们看冰系的角色尤里恩这只的话我不会投资哦，因为纯坦克的角色很多都可以替代，甚至你可以把一些补师或者是上护盾的角色穿防御装来扛哦。这个是幻神，可遇不可求，它的被动技能可以直接斩杀敌方，这个就是竞技场专用户了，这个应该可以用到 S4 赛季不是问题哦。再来国际服人称骷髅女啊，这一支的话呢非常好用，大招呢移掉目标所有争议，而且呢还会打掉 100% 的威能，并且施加攻击降低，太完美了哦。那但是呢这支角色我国际服玩了快一年了还是没抽到，对哦，所以这支角色的话呢是算是非常万用哦。然后这个也算是龙女，它是范围上寒霜的角色，那上寒霜的话呢很多角色都可以替代，所以我觉得这支不是很重要，不过呢不重要的角色你很常就会抽到它。它有一个所有战斗都可以生效的光环，这个蛮好用的，因为呢光环有分几种，就是所有战斗这是最好的，然后呢有限定地下城用，有限定竞技场用的，那个就比较麻烦一点点。所以呢这种所有战斗都会提升攻击力的话呢上一支角色让大家吃到这个 buff 的话呢还算是蛮不错的。路西恩防御角色通常防御角色的话呢就直接跳过，除非真的很特别哦。奥斯特这一支的话呢算是打多体，然后呢上寒霜蛮不错的，可是呢我觉得它比较偏向在竞技场哦。菲洛西亚非常非常重要，我每次赛季开始啊我都是用它，它的全体上防御啊那个什么减伤啊还有护盾啊真的是太强悍了。所以这一支的话呢如果说有限定召唤的话呢非常建议抽一支哦，它会陪你好几个赛季哦，而且是从头赛季陪到尾，对于说那种很痛的战斗啊上它之后呢全体都有保护哦。再来这一支也是寒霜的角色，但我比较少用因为寒霜的攻击角色其实蛮多的，跳过。
然后人鱼哦，这次也算是蛮神的角色。我主要是用他在竞技场哦，他的大招呢是帮我方增加这个防御，然后持续回复，重点是可以有几率减少敌方的这个威能，所以他一开大招呢，哎，这个竞技场哦，对方大招就开不出来了。也因此呢，如果说你有一个技能急速很快的这个人鱼呢，在打竞技场的时候，他一开大招，哇，对面全部大招放不出来哦。再来，这只角色好像是新的，它的防御功能蛮强的，但是我还是觉得应该是菲洛西亚比较强一点。可是呢，看它的这个技能呢，帮我方上减伤，然后防护增加，护盾量好像也蛮多的，所以说呢，这只的话也可以考虑一下哦。接下来呢是紫色比较平价的角色，这一只先跳过。然后这一只的话呢，伤害不错，不过呢还是有其他可以替代的，也跳过。这一只也是跳过，抱歉你也跳过，这个还是跳过。这一只罗文娜它造成的伤害不错，所以我觉得它是可以练的。如果说你玩寒霜盾的话呢，你可以把它当作是一个攻击手哦。再来这一个坦克的话呢，它的被动技能是受到致命伤害的时候呢，它会稍微撑一下，这个可以运用在一些这种开场很痛啊，需要一开始有人坦住的这个状况。当然竞技场也有人用它，所以算是一只平价的防御角色。拉瓦我蛮爱用的，因为呢它的这个光环呢是所有战斗重击伤害。再来它的大招呢是范围多段攻击，然后呢施加寒霜。那刚刚提到了嘛，多段攻击呢就很适合装备降低防御的神器。所以呢这一只角色呢除了有好的光环之外呢，它也是我用来降敌人防御力的角色哦。这一只牛头人跳过。沃雷蛇，拜托一定要记得，一定要练，非常非常重要啊。边打边补血，一般技能释放快，然后呢一定要一个增益状态，然后打单一敌人，所以很适合用来打 boss， 把对方的这个增益给移掉。大招全体攻击，全体攻击三次，超级方便的吼，不管敌人站在什么位置，这个在打竞技场、打 boss、打哥布林都很好用。尤其这一支搭配毒系的平民战神西格利德，有非常非常强悍的作用。因为西格利的特性呢是当他开大招的时候呢，他会多射向有负面状态的敌人。那沃雷蛇的大招呢，不管你站在哪边你都躲不了，大招开下去之后呢，全体都有增益无效的这个状态，就是一个负面技能。开完之后呢，西格利的接着开大招，咻齁、哦、全体敌人都中那一箭齁、哦、直接挂掉。Nice。所以呢，沃雷蛇真的是一只必练的角色哦，边打边补血，然后呢，大招又是打全体范围哦，真的是非常的强悍。来，防御角色没兴趣，跳过。暗系的角色，这一只叫做紫龙，你在主线 BOSS 关卡会看到，它的话呢，在活动会送。那这一只呢比较少用哈、哦，这个是比较特殊的状况才会用到，所以呢我们就跳过吧，反正这个到时候人人都会有。托音的话呢很好用，大招开下去之后呢，我方都会隐形下来，这样子敌方就会失去攻击目标，这个蛮适合在竞技场运用的。然后这个补量也不错，可是呢这个在国际服我玩到 S4 我还是没有抽到、哦。里佩卡斯这一只非常的强悍啊，范围然后施加一大堆的这个负面状态，但是呢优先度还是没有那么高，因为呢竞技场的角色我觉得是放后面，我们最主要还是要推主线打 boss 以及打高伤哦。再来这一只算是暗系的幻神，不过呢哦，在这个国际服的话这一只比较少用，少用的原因呢是因为其他幻神的伤害力更高，第二个就是这只太难抽了，所以说呢有这只角色的也很少。那即使国际服我有氪金呢，玩到了第四个赛季，我依旧是没有这一只哦。叹息王，我觉得召唤有其他更重要的角色，所以我们就跳过吧。贝伦加啊，你在玩那个剧情任务的时候会遇到，他是一个防御型的角色，刚好提到嘛，防御型的角色我没什么兴趣。至于治疗反转的话呢，主要也是用在竞技场，所以呢，这只的话就跳过吧。普莱查范围攻击也是一个多段攻击，但是呢我觉得有其他的角色可以取代它，所以说呢这些角色可能主要就是用在什么地精据点啊，然后竞技场的全体攻击这样子。古恩迪太重要了，这只角色的话呢就跟那个沃雷蛇一样，而且他拥有非常强悍的负面状态，打竞技场好用。那同时呢齁，因为他可以治疗，然后大招呢可以降低攻击力，这样子在一般的这个战斗 boss 战也可以用到，同时移除我方的所有减益状态。所以说呢古恩迪我觉得是暗系很重要的角色。因为这种辅助角色啊，不论在哪一个赛季基本上都用得到。那至于说攻击型的角色常常会一个赛季一个神嘛，但是这种辅助的角色这么万能，移除所有的锦衣，我觉得他应该都不会失业的。
再来这一只啊，这个是国服哈，第二天就会送的角色。那目前感觉上是可以值得投资的，而且这个满族真伤它是最多可以叠上去，不能移除。但是因为国际服没有，对，可能这个要测试一下哦。好，最后一个，这个也是国服新的角色，它的大招呢是可以复制友方不死生物，然后再施加禁忌。那复制的话呢，我觉得就可以蛮适合跟这只角色搭配，因为它叫出来的这一个召唤物啊是比较特别的。是复制小骷髅兵，那就没有什么意义。但是呢，如果是复制这一种比较特别强悍的召唤物的话呢，我觉得应该是蛮有用的哦。再来，我们来看一下暗系平民的角色。第一个纯攻击角色直接跳过，第二个死水女奎斯塔这一个大招吼，会偷对方的这个威能，所以呢，你在打 BOSS 战的时候呢，蛮有用的。然后呢，一般战技可以攻击降低，并且去攻击生命值最低的敌方目标。这只角色也很适合在竞技场使用。同时呢，它有一个还蛮不错的光环，是在竞技场战斗呢，提升我方30%的攻击力。所以呢，你想想看哈，它如果跟卡拉曼就是那个火头搭配的话呢，开场直接吼两个人去切血扫的吼，马上就把后排给秒掉了。太雅也是很重要啊，帮我方远程的我方吼那个隐形起来，躲掉敌方的攻击，并且施加免疫减益啊，免疫减益是一个很重要的状态，在这10秒之间呢，敌人的这个 debuff 上不去，那你就可以抓时间吼，当 boss 要准备释放负面状态的时候呢，太雅开一个大招，然后他自己本身也可以帮补血，攻击力也不错。那不过呢，重点就是他是帮我方吼远程的友军施加隐形，所以说呢，上他的话呢，就不要上太多近战的角色哦。再来这一只伊西塔瑞安好像也是会送吼，他刚开始叫的这只龙其实伤害蛮不错的，那不过呢就是一个纯攻击角色，那就跳过吧。乔伊斯会叫出很多召唤物，那他有一些特殊的用法，但是呢在这个赛季用不到，所以说呢这个也是跳过。瓦斯卡这一只的话呢，我觉得也是用不到。扎洛斯哦，刚刚有提到一个古恩迪，前面有个扎洛斯，我觉得他就是稍微弱一点的这个古恩迪，但是呢，他有非常强悍的负面状态，就是这个充能速度降低，上了之后呢，你会很明显感觉到 BOSS 的大招进度条啊就会变得比较慢，同时呢，他的攻击是范围的，然后会施加恐惧，不论是在竞技场或是一般的推关卡都很好用，而且还可以帮我方补血。这只也是必练的角色，再加上说它的光环，哎呀，所有战斗提升攻击力太好用了。再来，防御的二马会帮我方上免疫控制跟伤害减免，但是呢，这个范围不大好抓，所以我觉得这只先跳过吧。这一只暗的捕食，我觉得你不如用毒奶哈，平价，而且人人都有，所以我们就跳过吧。胆小鬼格拉德洛斯，它可以帮我方施加护盾，而且护盾是用攻击力的100%去计算，所以呢，它可以撑攻击力。但是呢，主要不是用它打人啊，是它加减可以保护，然后呢，有护盾呢可以免疫减益，就可以抵挡掉对方的这个负面攻击。不过有其他的角色可以取代它啦，这只也是我之前蛮爱用的。首先是它是所有战斗都可以提升效果命中的这个光环。然后大招是多段攻击，适合穿降低防御的这个神器。那另外呢，攻击敌方的时候呢，也有几率移除争议状态。所以呢，我觉得是一只蛮万用的角色哦。再来就是蓝色的角色这个跳过。然后梅干啊，梅干扣肉，梅干的话呢超级重要。这个刚刚讲阿道夫斯啊，那个火遁的时候有提到，他的一般战技啊可以增加我方的威能。那这个通常都是针对血少的角色，所以呢，在竞技场啊就会有一些特别的打法，就是把那种很强悍的角色放在前面，譬如说人鱼，然后呢让他被揍。那他被揍之后呢，梅根马上帮他施展战技补血，增加威能。那这样子呢，人鱼马上开大招，对面就开不了大招，然后我方就噼里啪啦，然后一口气把对方给秒掉。这个大招增加防御力，持续回复也蛮不错的哈。增加防御力的话呢，在 BOSS 要准备开大招打人之前呢，给自己上一个防御力增加哈，就可能会撑下来了。提要，它有一个很不错的攻击光环，提升所有友方18%的这个攻击。另外呢，它也有不错的这个范围伤害，蛮适合用在这个地精据点的。如果说没有什么好的这个范围攻击角色的话呢，提要可以用一下。它的伤害还不错啦，可以加减用。阿德利是一只重点要记住的角色。大招呢可以减少敌方威能，而且会有高几率施加充能速度降低。刚好提到充能速度降低是一个非常重要的负面状态，你会发现 BOSS 的这个大招进度条啊就会变得非常的慢。所以说呢，阿德利基本上在打每一只 BOSS 啊都很好用。那他穿上攻击装的话呢，攻击伤害也不错。可是不管怎么样呢，他的重点就是要打威能哦。那这只角色的话呢，我觉得在每一个赛季都用得到。再来这个跳过，跳过，再来这一只飞之的话，蛮有趣的哦。它是一个防御的角色，
那他的这个大招呢，是把所有友方的负面状态呢，全部移到自己身上。然后呢，他又有一个受虐狂的被动技能，减益越多，受到伤害越低。所以呢，你可以想成是说，哈，他的大招呢是移除我方哈除了自己以外的这个减益，然后呢帮忙扛一下。因此，我觉得我不会把它当作是一个坦克，而是作为一个移除减益手段的角色哦。再来，这个跳过跳过，接下来就是光系的角色了。吉利安蛮全面的补师，但是也是可以被替代的。在竞技场啊，如果说奶队的话呢，碰到这一只的话蛮头痛的，因为他就有点像菲洛西亚那个样子。重点是他的补血量也蛮多的。这个风流大炮的话呢，威力非常强，只是这个大招呢有这个范围的限制，那但是你如果说没有好的鼓舞攻击角色的话呢，这一只是可以练的。洛伦算是鼓舞很重要的这个启动机哦，所以不论鼓舞角色哪一支攻击手枪，它都还是会需要这个洛伦的加持，不然也非常完美哦，加 30% 重击伤害是所有战斗。那不过呢，这一支也是不好抽啊。修伯格哦，攻击力非常强的鼓舞角色哦，是可以练的。阿西利亚也是很棒的补师，虽然说它的定位是防御，但是呢，它的大招是先移除我方所有的减益，然后呢再上免疫减益10秒钟。你就记他是专门对抗那些会施加负面状态的 BOSS。可是呢，这一支在打竞技场或者是在打高伤的话呢，其实不大适合用哦。阿尔顿，我觉得是一个怎么讲，鼓舞洛伦刺激的这个发动机。席兰多尔哦，这个算是光的这个幻神角色，而且他有专属的神器啊，那但是就是不好抽啦。有的话当然是要练啦，攻击一定强。米拉西亚，神中之神哦，会复活，还会施加这个十秒阵亡复活的这个状态，在打任何战斗都很好用。竞技场看到他就是恶心两个字，就是一句话，恶心。因为奶队再配上这一支啊，根本就是打不完，直接把你拖到超时哦。唐尼拉不好用，可是呢，不好用的角色你常会抽到他。这一只角色啊，感觉上是站在后面攻击，可是呢，他会冲到前面去哦。冲到前面去，也就代表说他很常会莫名其妙就被人家猫死哦。再来码头，哎，这一只的话呢，有的时候在号角会吹到，我觉得是一只万用的辅助防御角色。我觉得会有其他角色可以替代他哦。再来是光系的评价角色，首先是紫色的后级哦，有不错的这个攻击力，值得练。然后这一只角色的话呢，攻击不错，但是呢，我觉得是输赫吉哦。那这一只的话呢，是在国际服作为一个手除送的角色，但我觉得可以跳过。加里乌斯非常万用，坦克兼补师，大招移除自己的减益，然后对我方所有角色治疗，而且是用防御力去计算的，所以呢，他的防御力越高就补的越多。重点是全体补血，天哪，他是坦克还是补师啊？你在竞技场碰到他的时候呢，真的就是一个头痛而已，因为呢，他开个大招之后呢，敌方全体的血都补满了。当然，他在推一般的主线啊，有他之后呢，可以省下一个补师的位置了。至于光环也很好用，是增加所有我方的这个防御力哦。再来这个骑士会复活友军，但是只有复活一只，不大好用，所以这一只的话呢，我们就跳过吧。这一只防御角色，哎，在加里乌斯的面前呢，都是了。也跳过哈，因为呢，我们有加里乌斯了。艾斯伦，我觉得有更好的这个攻击角色可以替代他。阿尔维斯，他本身没什么攻击力，就是一直上辅助，所以我觉得不如用其他又能帮我军上辅助，然后又能攻击的角色哦。再来这一只的话呢，算是范围攻击的鼓舞角色，我们跳过吧。吉托纳，我觉得他的伤害非常高，在他主要是用来打单体，你的鼓舞没有什么好攻击手的话呢，这一只是可以考虑哦。凯瑟琳，我叫他小阿西利亚。大招补血会施加免疫状态，所以呢，我觉得这只是可以用的辅助角色哦。杜林防御角色，不需要。古姆这个在推妖精迷宫推到一定的关卡会瘦，它有蛮不错的这个范围晕眩哦，大招也是晕眩。虽然说呢对 BOSS 没有用，不过呢，当你在推那种妖精迷宫啊后期的关卡啊，可以多运用这样的角色，不断的把对方晕眩、晕眩、晕眩，然后呢，赌推关推过。再来是鼓舞蓝色的角色，这一只呢必练哦，蓝色的角色，而且攻击力又高，平民攻击力又好。第二个辅助攻击角色跳过，跳过。啊，抱歉，再跳过。当然你是女生也跳过，保护的角色跳过。奎里扬，哎，这只就不跳过了。是一个蓝色非常好用的补师，补的是没有毒奶那么强悍啊。不过呢，以光系属性搭配来说呢，它算是一只光系，然后评价好用的补师哦。补血再施加防御增加，已经算是蛮称职了。光的纯防御角色啊，这个游戏都送你活矮人了，还要用防御角色吗？这只也不用了。电系无畏系的角色哦，算是攻击啊、打速攻啊，那种竞技场的秒人队啊，都很好用。
首先是古墓哦，单体攻击威力非常强，适合用来打高伤，不适合打竞技场。第二个大酋长我比较少用，不过他的大招是减少所有敌方目标的威能哦。我觉得这个减少威能不错，但是我觉得有其他更重要的角色要练哦。这一支纯攻击角色哦，我觉得可以跳过。纳斯杰卡哇，可遇不可求，大招是所有攻击增加的光环，然后呢一般技能初始时间零秒出手，直接切到生命值最低的敌方，所以看到这个就知道哈，这个是竞技场专用户，开场就可以把敌方给秒掉了，所以呢这个是大佬的队伍啊。如果说竞技场这一支的话呢非常可怕，如果说你的后排没有撑血量防御的话呢，开场你莫名其妙就少一支哦。塔马尔非常万用的辅助角色，可以陪你蛮久的，一般战技范围移除对方的争议，然后降低攻击力，大招的话呢是全体攻击，如果对方没有争议的话呢施加晕眩，所以说呢电下去之后呢对方都会在那边晕来晕去哦。再来萨里福尔哦，这一支跟刚刚前面的那个古墓一样，是单体攻击非常强悍的无畏角色，适合用来打这个 BOSS 高伤哦。苏塔将军哦，这一支的话呢有机会在掷骰子抽到，他的大招多段攻击，所以呢也适合用他拿来降低敌人的这个防御力哦。再来这一支呢也是竞技场专用户，不过呢防御角色很多的就跳过。鼠婆哇，这个难抽啊，除了给我方治疗跟补血移除争议之外呢，重点是大招会让你八秒无敌，这一支如果搭配毒的这个欧勾克也是无敌的角色的话呢，它可以让你稳定每天打海王的那个机制啊，可以撑到150层哦。不管怎么样呢，能无敌八秒钟就是好用。最后一个国服才有的角色，所有战斗提升 30% 攻击，这个的话应该大家都会有吧，我觉得这一支看起来就练下去吧，因为我觉得看起来伤害力应该算是蛮不错的，只是它就是一个纯攻击的角色，也没有办法帮友军上 buff， 也不能给敌人上 debuff， 就是一个纯攻击角色。那无畏的话呢其实纯攻击角色蛮多的哦。紫色的沙格罗这一支的话呢单体攻击非常强悍，那它也可以切向生命值最低的敌方，所以竞技场也可以用，它的光环呢是所有战斗提升攻击速度，非常适合无畏队哦。这一支也是无畏的辅助机啊，大招开下去之后呢哦，这个全体无畏队的伤害呢提升非常多，所以呢我觉得下策是一支必练的无畏辅助角色。凡尼的话呢你可以把它当作是坦克，然后呢大招是帮所有无畏的友方增加攻击速度增加。莉迪亚一般战绩可以不断的帮自己施加不死，有的时候呢他可以站在前面一直扛一直扛一直扛，如果说你那个时间抓得很好的话，所以这一支它是用在比较特别的这个战斗哦。伊奥拉完美攻击辅助角色，光环是提升所有攻击力，然后大招的话呢是施加沉默，而且呢会有这个攻击降低，另外三段的攻击也很适合装备降低防御的这个神器哦。再来这支纯攻击角色我们就先跳过了，这一支也是跳过。伊胡卡特我们就注意说他的一般技能可以移除敌方的护盾就好，主要就是这个战技可以移除护盾，也会上护盾的那种关卡 BOSS 啊，就蛮适合用这一支哦。这一支飞天矮人伤害也是不错，没有更好的攻击角色的话呢我觉得这一支也是可以练的。纳萨尼尔可以帮我方治疗，然后呢增加护盾，也算是一支不错的防御型的辅助角色。苏克的话呢跟刚刚伊库卡特有点像，他的一般攻击呢威能降的不多，重点是大招可以移除所有护盾，所以呢我把它定位在移除护盾的角色哦。再来是更平价的蓝色角色恩娜呢一定要练，因为他的大招呢是移除一个减益，一个就够了，然后呢帮我方施加持续回复。伊莉娜也是一定要练的，范围攻击然后攻击降低并且移除争议，所以呢它算是一支平价的范围攻击角色。这支跳过。德洛夫的话呢大招的话呢攻击两次，每次都会偷一个争议，所以它最多是可以偷两个争议，也因此呢蓝色的角色充能时间恢复比较快，你位卷轴也比较便宜，那它就蛮适合对单一 BOSS 然后呢移掉它的那个讨厌的争议状态哦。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还有什么重要的角色，这边的话呢都是跳过的。再来这一只跳过，然后这个费佐的话呢我们可以看一下他的大招哦。大招的话呢是弹射晕眩，这个也许在爬最后面的妖精迷宫啊，你要不断的晕敌人的时候呢可能可以用到。这一只的话呢跳过，然后这一只雅格纳兹就不能跳过了，他是蓝色无畏队打单体有不错的这个高伤表现哦。豪格有不错所有战斗的这个光环，然后伤害也是可以的，这个防御角色也是跳过。好，最后是毒系的角色哦，终于有最后一个属性了。职业算是毒系幻神的角色，非常的重要。当你用其他毒系角色把毒伤叠满之后呢，它的攻击力就非常非常强。如果能够抽到第二支换它的专属神器就更完美了。
这一支的话呢就跳过了，因为我觉得毒商最强的就是职业，再不然的话呢就是去练一些比较平价的角色了。然后这个弓手啊，传说角色，但是我觉得他不是很好用哦。杜兰哥哦，有的话也很不错，他叠毒伤非常快，但是呢他不是主输出手，主输出手依旧是职业哦。厄尔丹是一个不错的竞技场的坦克，可以嘲讽敌方，然后给自己施加不死，但在其他的机制就比较少用到了。蘑菇你应该会莫名其妙抽到这一只哦，但是呢我觉得它不是很好用的坦克。欧勾克太重要了。欧勾克的话呢，它的被动技能是帮我方治疗的时候会移出一个检疫，那它的大招呢是不死图腾，五秒无敌，就跟那个鼠皮八秒无敌是一样。那它无敌完之后呢，对所有友方进行治疗，治疗之后呢又会触动被动技能移掉我方的一个检疫状态，然后一般的技能呢也可以上攻击降低，所以就非常的完美哦。它技能补又可以上不死，然后呢也可以移除我方的检疫状态，一般战技能又可以给对方上攻击下降，真的是抽到这只角色的话呢也是可以一路用到 S4 赛季哦。雷伊塔的话呢我觉得比较偏竞技场，所以我们就直接跳过吧。图奇上毒伤的话呢上非常的快，不过本身打高伤不能太期待，我觉得关键还是在职业啦。再来是紫色的毒系角色，这是用来上毒伤的，也可以被替代。艾里的话呢在国际服是蓝色的角色，到了这个国服之后呢变成紫色角色，就代表说他一定是非常好用啦。他的攻击力非常强，不论是打多体打单体他都有不错的输出哦。光环的话呢是所有战斗提升 24% 攻击力，也非常的好用。艾奇斯禁疗，然后呢移除所有友方一个检疫状态，我们就记他可以移除检疫状态就好了。科林相当重要，如果说你有职业的话呢一定要练它。它的大招呢是可以刷新毒伤的持续效果，因为毒伤呢是会慢慢消失的，如果说它的加速加到175的话呢就可以稳定的让毒伤一直叠上去，因为毒伤是持续15秒钟嘛。再来福尔巴斯尼中魔哦，如果说你有克手厨的话呢紫色自选宝箱我很建议选这一只哦，要么是选加里乌斯，能坦能补，然后呢它的大招还能攻击降低，在第一赛季啊我觉得它的重要性可能比加里乌斯要来得高哦。再来西弗利斯很难抽到，这个也是一个很完美的补师，然后呢又可以复活友军，重点就是它很难抽。新克有其他角色可以替代，加雷斯这个也是一样，这个补师的话也跳过。维卡克大招补血移出我方两个简易，就记这个就好了。这一支的话呢算是策略性的运用，一般战技可以降低敌方攻击力也是不错的。重点就是如果说你需要一个毒系角色移出我方简易的话呢你就可以考虑使用维卡克哦。西奥多这一支的话呢也是有其他的角色可以替代，然后再来是蓝色角色，这一支的话呢我们先跳过上毒伤。那这个单气的话呢我觉得是必练的，他上这个毒伤上的蛮快的。吉杰尔攻击力蛮不错，大招打下去呢可以降低对方威能，所以我觉得这是一支必练的平民角色。再来这一只蜥蜴人的话呢攻击不错，在没有更好的毒伤攻击角色的话呢你可以选择这一只哦。再来神中之神七格利德，拜托必练，在打这个地精据点啊打 BOSS 战啊打竞技场都非常好用，它的大招特性呢是对目标敌人以及所有处于简易状态的地方直接攻击，而且威力非常强悍，还可以降低攻击，这个降低攻击的话用在打 BOSS 战也可以。那刚刚提到一个战术嘛，沃雷蛇开大招给敌方上了 debuff 之后呢西格利德再接着射下去，等于一次射全场，不死也半残，然后呢还会附加攻击降低的这个负面状态哦。这一只毒奶人人都有，就跳过吧。这个是新手流程一定会有的角色，那不过呢后面用不到就跳过了。防御角色跳过。莱塔利斯必须要记一下，他对敌人造成伤害的时候呢会降低敌方攻击力，然后一般战技呢减少威能，大招会禁疗，所以呢算是有蛮多负面状态的角色。那这一只在国际服我蛮爱用的，尤其是降低威能哦。我们可以看到在如果说连续没有召唤出传说英雄的话呢第70次一定是传说英雄 OK， 所以国际服是35抽保底，那国服是70抽保底，国服的这个日盲石卖的比较便宜哦。好啦，如果喜欢我的视频的话呢麻烦一键三连，那我们下次再见，拜拜。